你以为这是个小桌板，其实里面还有个电视。为什么在中控屏可以看到后排的影像？中岛居然可以拆下来，搁这拼乐高呢？这是极氪 7X。 来看它之前，作为极氪007的车主，我的内心毫无波澜，因为这车从外表上看，它就是个极氪007的 SUV 版吧。但是坐上这台车2分钟之后，我就心动了。今天我们来超快速但又不漏信息的看一看这台让你各种意想不到的无框车门纯电 SUV。极氪很早就发了 7X 的官图，很多人都说这套设计语言用在 SUV 上更好看。作为极氪007车主，我持保留意见。但是可以肯定的是，这辆车它确实比极氪007的样子要标准很多。什么叫标准呢？就是你看这车，它没有什么特别出格的、很艺术的、让人看不懂的那种设计。它的线条呢是横平竖直的，很符合大众审美。同时，它又高度的体现了极氪的家族风格。这就好比是一个抽象派画家突然用印象派的手法画了一幅画，然后你发现这么一整还挺好看。它前备箱的开启方式改成了电控，但是不像电动尾门那样可以自动张开和闭合，需要手抬起来，关盖子的时候要用手按。这个应该叫电弹开启，不用再打开主驾驶车门从脚坑附近去搂那个拉手了。以后你可以在车外直接用手机把机器盖子打开了，也可以在车机里开，或者直接跟 B 柱上的EVA 对话，让它帮你开。这样一来，这个前备箱的利用率可能一下就上去了。当然，这个4驱版的容量不大，只有44升，后驱版有62升。再看这个车外的EVA，上面是有一些传感器和摄像头的，应该会支持面部识别和车外的语音控制，不过目前试装车上还不能体验。内饰还是典型的极氪家族风格，这次质感好像又进步了一点，即便是一台试装车，也是有一种浓浓的豪华感。极氪在短短几年时间里，内饰进化明显，它现在完全可以和主流豪华品牌同价位乃至更高价位的车型抗衡了，在中国品牌里也是可以站上领奖台的水平。虽然设计风格差不多，但是你在 7S 上可以看到很多不寻常的、让人眼前一亮的设计。首先，你看这个 HUD 的开口，完全融入了中控台的台面，非常整洁。氛围灯依然采用了非隐藏式的光源，这样白天也会有效果。还有类似007车尾那种水波纹的设计，可以反射光线，效果不错。中控台下面做了一些实体按键，从左到右依次是驾驶模式的切换、电动尾门的开关、媒体音量大小和暂停播放的滚轮，以及一个自定义按键和手套箱的弹开按钮。全景影像的按钮是在方向盘上，同时方向盘右边还有一个自定义按钮。几年前，人们疯狂地把实体按键改成触摸式按键，甚至把功能集成在屏幕里。极氪的设计师和工程师可能觉得步子迈得太大了，还是往回收一收吧，不然容易扯着。节目开头我们看到的这个功能，现在被绑定在了这个快捷键上，它是通过右侧 B 柱的摄像头来实现的，拍摄效果比较清晰，可以在不转头的情况下观察后排的情况，比如看看家人是不是睡着了。再看这里，主副驾驶车门内侧各有一个隐藏式的储物盒，如果不说你是找不到的。内部4面都有容渗，手机放在里面完全可以合上盖子，用来藏私房钱挺好的。极氪 7X 采用了高地台的设计，这样拿物品会很方便。下面还有一个挺大的下沉式储物空间，极氪007车主实名羡慕。我在车机里找到了空气悬架高度设定的选项，这是最高和次低状态的对比，车速到阈值的时候它还可以再降一档。看到上面这些东西的时候，我就在想，这台车要卖多少钱呢？如果在几个月前就这个配置，它就不可能是2开头，但是现在还真说不好。如节目开头所说，中岛的后部可以整体拆卸，我这台车的中岛就是一个非常深的扶手箱，拆掉以后可以换成一个带独立压缩机的冰箱，而且可以前装可以后装，也就是说如果出厂的时候没选装后悔了，还可以自己在商城里买。这个冰箱可以制冷制热，最低可以到零下15度，自驾游的时候冻冰棍和食物，厉害了。我看这个空间啊，如果下面压缩机能做到很小，那么冰箱的空间还是比较可观的。后排的看点也是非常的密集，电动小桌板里面藏电视，属实让人没想到。它现在可以手动调节角度，后续不知道会不会利用 B 柱上的摄像头对人眼做定位，去自适应角度。后排这个电视具有目前市面上各种主流的娱乐功能，目前 UI 还不是最终版。我试着看了一下电影，影音效果相当的棒。从我的坐姿你应该可以看出来，右后座位那可以说是非常尊贵了。首先靠背可以躺倒的角度很大，腿托伸起来以后，如果空间不够，就控制副驾驶座椅前移，移到最前的时候，它还会向上抬起，让出脚部的空间。2排两边不光有隐私玻璃，还带电动遮阳帘。扶手放下来，上面有个控制屏，可以控制所有后排需要的功能，包括空调、座椅调节、通风、加热、按摩，还有大天幕的遮阳帘等等。左侧的座椅没有腿托，靠背躺倒的角度也稍微小一点。调节靠背的时候，坐垫不是会往前让吗？调到最躺以后，这个坐垫依然可以往前调很多，因为下面的滑轨巨长，这样可以增加一点后备箱的空间。标准乘坐空间，我身高182，主驾是我的坐姿，后排有2拳3到4指，足够宽裕了。头部也有1拳，每个座椅都挺舒服，坐垫也比较长，腿部承托不错。2排我希望靠背的陷入感可以更强一点，不知道量产会不会做到。
后备箱同样也是有很多亮点，首先它支持2排座椅靠背的电动放倒和抬起，支持后悬架的抬升和下降，在装卸的时候会更省力，有12伏180瓦和220伏2200瓦的电源。后备箱地板分前后2段，最后边一段打开后会很自然的立在一个小挡板后面，这样第一是方便你用双手去拿这个很深的储槽里的东西，第二是它固定的挺好，可以把后备箱分隔成2个空间，使用场景还是比较多的，比如前面放容易滚动的东西，后面放比较高的东西，比如刚买的盆栽。然后前部的地板是折叠打开，如果后备箱里东西没那么多，你就可以把它们往前推，这样只打开一半的地板就可以拿下边东西了。是不是感觉这台车上的各种设计都很用心？体验之前我敢说大部分人都会以为它就是个极氪007拉皮儿，体验之后不是，这个真不是。以极氪的调性，这台车很有可能在兼顾舒适的同时也有很棒的驾驶感受，同时拥有驾驶乐趣和家人的满意，这是一台值得等的车。OK， 本期就是这样了，我是老石，更直观透彻的试驾体验，解读热门车型发布会，感谢各位的3连和关注，我们下期再见。